為何你這麼壞？喜歡欺騙，為何你做出來？學會做好小孩，相親相愛，關懷就在心中充滿色彩。乖乖，你快回來，我懷抱一直為你打開。乖乖，要真心悔改，你永遠是我最愛的小孩。乖乖，你快回來，要努力學習為了未來，回頭做孝順的小孩，本來人性都是善良善